麻雀三岁就识打了，我一个人打麻雀好犀利噶。做农夫牧师嗰阵时，日日都打咁滞啦。麻将对我来讲真的是一个回忆。大概10岁的时候，我就已经会打牌，因为我外婆就开始会教我们。差不多40几年前，我就去咗香港之后咧，就啲僆仔教晓我打咗麻雀，之后就冇打过。我最多赢过一铺一翻开那个牌，是清一色的，那个人输了就脸都变紫色了。咁以前我哋都系成日喺埋一齐嘅麻雀，叫打咗几十年啦。根本就系带着好开心嘅心情嚟拍呢个喜剧。我挚爱嚟噶，一班人坐埋一齐打下麻雀，完啦感情。我是麻雀王，我是麻将王，我是麻雀王，是麻雀王。